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开会、直播、连麦、打游戏开黑时，想把电脑里的音乐、某个音效、视频声音干干净净的传给对面，结果呢，不是外放被收进麦克风，满屋子回声，就是声音小、杂音大，还特别尴尬。今天插播一个我用了10年的小工具，它干的事情特别简单，把任何声音伪装成麦克风，可以让声音从一个软件直达另一个软件，清晰没回声。去官网免费下载，苹果和 Windows 都有。我这个视频评论区也会放网盘链接。解压后用管理员模式运行安装程序，装完后重启电脑，打开系统的声音设置。如果能看到 VB Cable 相关的输入输出设备，说明安装成功。先把系统的输出输入设备都改回你平时常用的，不然你会听不到声音。打开软件 A， 把软件 A 的声音输出选成 VB Cable， 再打开软件 B， 把软件 B 的麦克风输入选成VB Cable， 这样你的声音就从软件 A 传输给了软件 B， 是不是超简单的？如果某些软件没法单独改输出，别慌，我之前有一条万能音频管理的影片能解决，链接我也放在本影片评论区。我是笔木，专注于直播的工具人，我们下期见。